今天这集呢，会和你分享如何在 AT Campaign 中制作表单，让你呢可以在网络上获得源源不绝的客户，即使呢你不会程式语言。嘿，我是 Berg。过去我是个没有梦想、什么都不知道的社会新鲜人，喝过洋墨水，却只做30K 的工作为生。直到发现网络行销、网络创业，透过网络打造自动化收入，提升5倍的获利。现在我是名网络行销顾问，我将利用我的专业，协助更多愿意投资自己大脑、愿意付出时间学习的你，建立高转换自动成交系统。订阅我的频道，我会告诉你我如何办到。嘿，欢迎回到飞我 Brooke，想必你一定知道我是 Brooke。那这个频道呢，主要和你分享如何透过网络打造自动化收入。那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早日脱离95上班族，成为网络创业家。今天呢，会和你分享如何利用 AT Campaign 内建的功能，然后来制作名单收集页。那或是说呢，可以直接呢砍入现有的页面，然后让你呢可以直接吸引源源不绝的客户上门哦。那首先呢，我先来分享我的画面。你现在看到画面的左手边有没有一个像是有点像长得像地球的东西，然后它就做 site， 那你就点它，那它就是制作 form 啊，制作网页的地方。OK， 好，那你现在看到这个页面的话，它是不是说 OK， 它这个是 pages 嘛？那这个话其实基本上你要升级才可以制作比较功能比较多，或者说看起来比较算一般的网页啦。那现在的话呢，我们要用的不是这个功能，是左手边你看到这个 pages 下面有一个叫做 forms， 我们用的是这个，因为我们主要是做名单收集页。OK， 那如果你说你是第一次打开这个软体，然后做这个名单页的话呢，基本上你点刚刚那个 forms 的话，你会看到现在跳出来这个视窗。那它只是在教你说 ，OK， 你可以怎么样去制作，或者说怎么样去做使用。那我们直接呢，就是来新增，下面有一个绿色按钮，直接点这个就可以新增一个新的表单，create form。然后再来的话呢，就会进到现在这个页面啊。这个视窗呢，就是告诉你说，OK，那你这个表单，你这个收集页，你要叫什么名字？那呢，就是这个名字的话，你自己打，你自己看得懂，你自己喜欢就好。那我一样就是打测试，好，那就是选第一个就好。那其他的话比较不需要，是因为它比较偏向比如说你要去使用跟你的一个网页啊去做串接等等这些。那我们现在不用，我们现在呢就只是单独你要去使用你自己的一个这个页面，好。然后再来的话是说，OK，他说，那你现在当有人然后用 email 跟你换资料，然后进来你的一个名单收集页的时候，你要做什么动作？那我们就是希望把它加进我们的一个名单嘛。OK，那我一样就是选择我之前不是有教学说要怎么样去建立一个清单嘛，怎么样建立一个 list。那时候我建立的是 test，那我们一样就用 test。OK，或者说你可以再增加其他的一些选项这样。那我们就是以最简单的为主，通常呢我们一直会用到这个啦。好 ，OK，那就这样子。然后呢，在右下角这边都选择完之后，右下角有个蓝色按钮，它叫做 Create， 那就是建立我们的表单。那在这地方的话，它需要时间去跑一下。OK，好，那现在呢，我们就已经来到了我们的可以编辑你的这个 form 的地方，它看起来很简单，就是对。那基本上呢，其实如果说你在刚开始的话，基本上呢，你就是这么简单就好，不用把它就是搞得太复杂这样子。好，然后再来，那这边有写 OK，那你比如说这边的话，我都会建议。好，这边的话呢，现在画面上方这边，我都会建议你直接写你名单磁铁的名称啊，比如说，好，我之前有做过一个我之前有做过东西叫做名单暴增3步骤了。然后这边它更改的地方在右手边，你要点它之后，OK，你点它之后呢，好，那它在右手边这边可以改。好，那我就是。之前我有做过这样子的东西，好，那我就是把我的名单的一个那叫什么，标题，然后把它写在这边，或者是说，你也可以就是用行动呼吁，就是像这样子，OK，这样子，类似这样子，然后这样的话大家就可以知道清楚的说，OK，那我就是你可以在这个页面的话呢，你可以呢免费呢索取他们想要的东西嘛，因为通常都是比如说宣传的名单收集页，他们点进来之后，那他们就看到最上面最重要的这一行字，那就是免费索取，然后什么什么什么东西这样子，OK。然后这边的话呢，其实就只是跟他讲说，OK，那你就是可以写说，OK，好，那它上面有写啦，OK，you can add a descriptive message telling what your visitor is signing up for here。那意思是说，OK，那你就是可以在这边写一些
文字跟你的一个受众讲说 ，OK，那他们现在来到这边的话，他们可以就是要做什么事情啊？那通常呢，我会写说 ，OK，比如说那通常呢，我就直接告诉他们说，只要他们填写以下资料呢，就可以免费获得所谓的名单磁铁。OK，就是看你要写什么啦。那通常的话，我就会比较简单，就是因为它这只是一个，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 form，它的一个页面，那你就是写说，OK，他做什么事情，他可以得到什么东西，就是你要承诺他什么。好，然后再来的话，下面这边的话，我们一样 OK。那比如说你的一个跑调，好。你的名字，就是你可以写名字就好，或者姓名好。OK，然后这个话呢，下面这个右手边这边就是修改说，你在这个框框里面你要写什么，那就写好，请输你的名字，好，就这样，这样就可以。然后这个话也是一样哦。好 ，email 基本上是写email 没有问题啊。那这话就是你可以改成下面的话就可以改成，请输入你可以顺利收到免费赠品的 email，通常会这样写。因为呢，或者是因为呢很长的，大家呢就把 email 乱写啊，然后以为呢这样就可以收到，但实际上不是嘛，他填有效的 email。他才可以去收到你给他的东西。OK， 好，然后这边的话呢，你的这个按钮你就可以写提交，或者是说我要领取，然后比如说3步骤名单报申数。好，然后这样。你自己怎么去设计你的那个行动呼吁啦？然后基本上的话，我就会这样子写。好，然后再来的话呢 ，OK， 看到这个，好，好，那现在呢，你会看到右手边哦，它其实有很多不一样的元素啊、物件啊，你可以去做插入，然后或者是说你也可以，比如说像 OK。好，先从第一个开始好了。这个 fail 的地方的话，基本上就是你可以放，比如说他们的比如说这个是电话，那你可以收集他们的电话。那修改的方式跟刚刚一样。好，那这边我就如果是要删掉的话呢，一样，那就是鼠标移到这边，然后下面有一个叉叉，然后就可以把它叉叉。好，然后再来的话呢，或者是说 OK，你要加其他的东西，比如说我想要加一些精美图片，那就把这边右手边有个 image。就把它拉进来 ，OK，拉进来之后，好，然后假如说你想要，不想把它放在下面，想要放在最上面，那也可以，就拉着这个，你一样鼠标移上去之后，然后这边有一个十字箭头，那一样就把它拉到你想要的地方，那就没有问题。然后那假如说你也不想要这个，OK，那你一样就可以把它给叉叉，好，好，那就没有什么问题。那其他基本上的话，基本上你用不太到啦，然后但是你可以自己去玩玩看。那比如说，怎么？就是你可以自己去玩玩看其他的功能，但基本上呢，你是用不太到其他东西的。那这只是最基础的东西，那来教你做使用。好，然后以及呢，OK，你在第二个这边 style 的话，你可以去修改你这个名单收集页的一个排版。那现在排版的话是就是最常见的、最普通的。那另外一种方式的话，你可以把它弄成横的。那可能因为你摆了，你觉得这样子可能你比较喜欢，也可以。好，看你自己选择。好，那或者说你想要修改它的一个背景啊，好，我先随便选啊。我假设说我想要它蓝色的，好，假设是这样子，好，假设是这样。好，假设这是我想要它背景的蓝色，OK，那这样我的字是不是稍微就要改一下？可能就改成白色，那大家比较看得清楚嘛，OK。然后这个就是这个的话就是 font 的话就是看你自己怎么选，但是基本上中文的话你怎么选都一样的，就基本上都一样的一个字体。然后再来是 border 的话呢，那就是比如说你看，如果你把它加粗的话，那就是边框比较明显，那就是你可以让大家比较清楚知道。然后或者说你要选择它是要点点的啦，还是说你要这种
断掉的，还是说你要两条线啊，或者说你要一个实心的都可以。那刚刚选择的这个话，就是它的一个边线的粗细，然后看你自己去做选择哈。好，然后以及说这个的话，就是说你看你要把你的这个框啊，你要把它用圆的，用比较柔的，可能比较喜欢这样子也可以，然后或者说你不要，那你就是可能要稍微方一点的，那你就是可以把它调回原来的样子。那看你自己喜欢什么啊，这边的话就不去教你说怎么样使用会比较好。然后再来是说，OK，那现在的话这个 button 的地方的话，就是说是你的一个按钮的地方，你要怎么样去做设计？啊，假设说它现在是有点偏灰或黑色嘛，可是这样的话其实基本上看不太清楚。那我希望呢，跑掉，好，那我希望呢它是偏黄色，OK，那我就把它，好，这样可能它跟蓝色的对比度可能会比较高一点。好，假设是这样子，OK，那的话我是不是我的字的颜色稍微就要改一下，不然的话也会看不清楚。OK，那假设就是黑色，OK。好，然后边框的话呢，一样看你要不要增加。好，那基本上呢，我不太会去动这些啦。那一样，它这个就是你的，你看是你要把它弄成很圆的图形，还是说，你要用方的都可以，看你自己，或者说你可以直接输入你想要的，看它把它弄多糊。好，比如说你喜欢这样子，那也可以，好，就这样子，好。然后这个的话，基本上就是说，它距离它旁边的一个那个字啦，中间的字距离它旁边需要留多少空间？那基本上呢，不要看起来太挤就好，你不用特别去调它了。然后所以说就是基本上的话就是看你自己怎么样去做设计。然后在这边的话，我知道大家很重要，很 care 这个，对不对？就是有那个 AD campaign 的一个就是 branding，那的话呢，你看在右手边这边。把它关掉 ，OK，它就关掉了，好不好？所以说其实也不用担心，它就是可以变成这样，然后把它换回去，这样我比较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好，然后再来的话呢，你在右手边的话有一个所谓的 options，然后这个的话基本上就是比如说你填完之后，它会显示什么字，然后比如说显示所谓的 Thank you，就是谢谢他那叫什么，谢谢他注册。那你这边的话一样，你可以输入中文哦。比如说感谢索取3步骤名单报增数 OK， 然后呢可以跟他讲说 OK， 比如说过5分钟后就会寄到你的 email 信箱，然后记得去收信领取哦。大概是这样子，好不好？然后就是把你的自己看你要写什么给你，你已经领取过，已经注册过你的那个名单收集页，然后你要怎么样去写给他们这样好。然后这边的话，你一样可以再去做调整，说 OK，那进来这个名单的话呢，你想要把他们，然后等于说是加到哪一个清单进去的，那这边的话都可以再去做调整这样子。好，那基本上呢，这就是你在做名单收集页的时候呢，会需要使用到的。好，那以上呢就是呢你如何利用 AD Campaign 来制作表单，然后让你呢可以自动化的收集客户名单。那下集呢会和你分享如何将表单还有你的一个网页去做串接，以及呢如何吸引客户加入你的名单。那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就分享出去，让全世界都认识我吧。See you next time.